像这样一份手枪腿豚骨拉面，你吃得完吗？耳机哥今天不挑战，纯就是想吃这一口嘛。豆芽堆得跟小山一样高，光吃配菜都得是10分钟。浓郁醇厚的日式豚骨浓汤熬煮的奶香四溢，筋道爽滑的拉面吸满鲜甜汤底，搭配外酥里嫩、肉质爆棚的香烤手枪腿，咸香油脂交织着豚骨的醇厚风味。一口拉面，一口嫩腿，鲜香层层迸发，口感丰富又治愈，满满幸福感在舌尖肆意蔓延，每一口都是味蕾的极致享受。而且对于拉面小日子是最爱吃的，毕竟经济又实惠，最主要的是快。家里一个人的话，吃碗面再回去就省得自己再做了。这一份吃完，感觉耳机哥还没到达7分饱，但是吃的比较快，所以老板给耳机发了一个条幅，是店内目前吃的最快的一个。老板又奖励了耳机哥一份同样的拉面，必须得让他吃饱再回家。滚烫鲜香的拉面入口顺滑软糯，面条筋道又软糯不粘牙，浓郁汤汁裹满每一根面，香气扑鼻直击味蕾，不用费力咀嚼，哧溜一口顺滑入喉，吞咽毫不费劲，鲜香在舌尖瞬间散开，大口嗦面酣畅淋漓，吃得又快又满足，满嘴醇厚风味直击心底，每一口都爽快过瘾。耳机哥不紧不慢的又拿捏了一大碗，小小身材大肚囊，形容的就是耳机了。最后直接把汤都喝了。其实一份热汤的拉面汤底是最经典的，你们这样觉得吗？么么哒。